被誉为世界十佳饮料之一的马奶，哺育着蒙古人的生命，更滋养着蒙古人的灵魂。它是幸福的源泉，吉祥的象征。六月，布拉干草原的旱季刚刚过去，雨过天晴的夏营地，空气中弥漫着清新的草香。在这个季节，生下两个月左右的小马驹不再需要单纯的依靠母奶，所以马奶就可以为人所用。于是牧人们往往选择一个吉日良辰，把散放的马驹拴起来，以便挤母马的奶来制作 adder 酸马奶。这是刚刚拴起来这个牵马驹的绳子，叫直勒，蒙古语叫直勒。这个直勒呢，是几乎是贴到地皮拴起来的长长的一个绳子。那么这个绳子上呢，可以拴上很多并列的马驹。每年第一次挤马奶时，牧民们都会举行庆祝仪式，叫做拴马驹节。用几根小小的木棍和几条绳子牵拉起来制作而成的吉勒，看起来不很牢固，但可以利用马本身的力量来让其相互牵制、相互制衡。这种既巧妙又省力的平衡技巧是蒙古人的创举。在众多的小马驹中，今年第一个降生的马驹受到主人格外的尊崇和呵护，因为是它带来众多小马驹的降生，而它们的降生预示着今年五畜兴旺、牧业丰收，也象征着未来的美好和幸福。这是小马驹们降生后第一次接受驯服，也是它们与人熟悉、与人亲近的开始。那些桀骜不驯的克马也不例外，也需要得到主人的指引和提示。家中的女主人用小香炉、奶油来净化刚刚拴起的吉勒，以驱邪避害。按照习俗，第一匹克马的奶必须要由男主人来挤，这意在纪念成吉思汗与他的忠臣博尔初的第一次相见。蒙古秘史中记载，成吉思汗在寻找丢失的八匹马的途中遇到博尔初时，博尔初正好在挤马奶。把大地和祖先恩赐的吉祥马奶的第一口要献给第一个降生的马驹。刚才挤出的这一桶奶呀，是这家今年第一次挤出的马奶，也是所有的在场的克马挤出的奶，装在一个桶里面。然后挤完奶之后呢，所有的这些男士们用套马杆把它担起来，然后沿着这个顺时针方向啊，绕行我们这个直勒，绕行三圈。三呢，大家知道蒙古人非常崇尚这个三字，三代表着吉祥。那么绕行三圈，他们嘴里边喊着什么呢？扯根顿叉，扯根顿叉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所有的天地万物，所有的生灵，都因为这一桶马奶，都能够喝得饱足，喝得营养，喝得富足富裕。喜庆的宴席就在吉勒边上举行，有宴席就少不了祝颂词。何况在蒙古人的心中，马奶永远同吉祥如意和最美好的祝福联系在一起。
зэрлсэн үнэг нь зээгээрээс нэ салан ногтсэн үнэг нь ногтруулж уунаа салан болтох бай. Болсны бүх юм. Би босоод явах. Тэмдэглэж сүлж байгаа. Саамын хөөгдөж ингээд энэ тойроод энэ уусаа. Тэр аваад төрүүлээд уусаад хэлсэн шүү. Дэсрэгэ дэс аваад яваа. 在这乐边上和家之间，宴席要挪动三次，代表拴马驹节持续三天三夜，也象征着游牧途中马驹越来越多，家业兴旺，五处丰收。无论谁家举办拴马驹节，邻居和朋友都要带上自家酿好的艾德格作为节日礼物送到这家来。这一来是为了供大家饮用，二来也有女主人之间比较手艺的意思，看看谁家酿的艾德格味道更好。酿出好的艾德格会给这家带来很多客人，也会带来荣誉。宴席第三次挪动到达主人家中，首先是祭火。蒙古人几乎把所有食物的第一口都献给火神，这是蒙古人崇尚火神的重要习俗，火被认为是生命之源。装艾德格的坛子总是满满的，用圣洁的奶油来留住圆满、吉祥和快乐，希望未来的生活也永远充满快乐和幸福。在这个季节，家家都喝上了艾德格，整个草原沉浸在艾德格的酸甜美味之中，欢乐吉祥也弥漫在草原上。艾德格口味各有不同，口味好的艾德格自然受到人们的喜爱。人们愿意到艾德格做得好的人家来请胡伦格，即发酵马奶的曲子。酿制艾德格需要曲子、胡伦格。蒙古人把胡伦格视为特殊财富，视为来自于天上的圣洁之物，也无需归还，因此不能叫借胡伦格，而是叫请。传说第一个胡伦格是成吉思汗从天上得到的。成吉思汗为了让自己的百姓也能喝上艾德格，他来到天庭，向其天父霍尔莫斯特索要胡伦格。但天父不给，只允许成吉思汗自己喝。成吉思汗喝的时候，就用他的胡须沾了些艾德格回来。从此，蒙古人就有了胡伦格，也就有了伴有马奶的幸福生活。把请来的胡伦格和新挤来的马奶一同倒入皮囊或木桶中，并不停地搅拌，两三天就变成艾德格。
皮囊既保温又保鲜，是酿制 Elig 的最好容器。在古代呢，蒙古人在征战的时候用这个皮囊啊，曾经做过船只，可以充气，浮在水上。那么在炼铁的时候，曾经用它做过这种风箱，可以风箱。那么说，在征战的时候呢，蒙古骑兵往往用这个小皮囊把这个酸奶盛上，然后随身携带。有时呢，蒙古骑兵也可以随身呢牵领一个从马或者是客马，这个客马呢既可以骑乘，也可以随时的挤马奶，然后呢再把这个马奶呢装在这个小皮囊里面，就放在这个马背上，随着这个马背的颠簸呢，就相当于我现在这种用这个木专制的木杵啊在搅拌一样，那不超过一天它也就变成了酸奶。这样的话，蒙古骑兵有了这么一个非常好的，既可以是当这种食物，又可以当饮料的这种精美的东西之后呢，他就很少吃饭。那我说，既加速了这种行军速度，同时也不会因为升起这种炊烟被敌人所暴露。所以，南宋的这个徐廷啊，在这个《黑达事略》当中，他曾经讲到过，蒙古兵啊，十万大军下营啊，不见袅袅炊烟。小马驹夜里跟妈妈在一起，但白天是被拴起来的。客马的奶需要每隔两小时挤一次，一天挤四五次，平均每匹马的日产奶量能达到三厘升左右。客马多的人家酿制的艾利格多得喝不完，所以装艾利格的容器也多种多样。我是分个对等到哦，对阿罗尔德，艾罗尔德，切那，切阿达比亚斯，切，拿切，切加红布勒切，加油！艾这个固然好喝，但酿制艾这个是很辛苦的，除了多次挤奶外，还要不停的搅拌。假期中，孩子们是酿制艾这个的最好帮手。哎，这个白肉，你这，加锅盖子的。亚马逊特，唐文座，唐文座，没那个啥文唐文座有。不，这个。今年唐文座，几几根好日子？几几根好日子？那是对的。那阿姆萨的这亚马逊的。谢谢，那都，阿姆三包，阿姆几包好？阿姆特。在城市里面，人们经常看到酒吧、咖啡屋和冷饮厅，人们可以浅酌、品茗、休息、聊天。但是在蒙古的乌兰巴托，尤其是在夏秋之际，人们经常光顾的却是另一个地方，这就是卖艾力的艾力牛肉。据有关专家讲，艾力的营养价值很高，它的成分接近人奶。尤其是 VC 的含量超过任何畜奶，并容易被人体吸收。艾这个还具有开胃健脾、利于消化等作用，所以一到夏天，城里人就用艾这个调养身体。夏秋季节是蒙古人最美好、最休闲的季节，饮食以白食及奶食品为主，很少有宰杀牲畜吃红食的。红食即肉食。
在蒙古人的生活中，艾这个总是与健康、快乐、喜庆、富余相伴，它是一切吉祥的象征。所有的庆典仪式、娱乐活动及各种赛事上都离不开艾这个。酸酸的，甜甜的，凉凉的，非常的解渴。自古以来呀，蒙古人就把这个挤出的马奶进行发酵，制作成艾勒，也就是酸马奶。以及蒙古秘史和这个西方的传教士卢布鲁克还有马可波罗都有关于艾勒车哥的记录。那么说那时候马可波罗和这个卢布鲁克呀，在他的游记当中记录蒙古人非常喜欢喝胡姆斯或者叫库姆斯，那么蒙古秘史当中记录是有色，他俩应该都是一样的。各地呀对这个酸马奶的叫法也不一样，那么在内蒙现在也叫车哥，那么在蒙古呢就叫艾勒。至今在哈萨克斯坦和吉尔吉斯这些地方呢，对酸马奶也叫库姆斯。秋天到了，马群膘肥体壮，马驹也长大了，而艾勒的味道更加醇厚鲜美。喝不完的艾勒成为各种游艺活动的媒介，家家户户都希望宾客迎门来分享他们的快乐。圣洁吉祥又神奇美妙的艾勒格，就像哈达一样，成为蒙古族游牧文化的重要标志。大型电视系列片《印象蒙古》，带您领略异域风情。